生意做得不错，张总。黑猫，你也是他的人。张总，我要是您，就把门关上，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。搞这么大阵势做什么呀？你还记得开头？我没有啊！这么多年来，我兢兢业业的为 K2 卖命。要告诉我，为什么送女儿去特种部队？黑猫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我为 K2 卖命，不牵涉到我的家人，尤其是我的女儿。她选择什么道路是她自己的事儿。我们和中国军方是死敌，你让女儿去参加特种部队，我是不是可以怀疑，你和中国军方已经串通好了，是为了出卖K2？不是我送她去特种部队，是她自己被选上的。你以为我会相信吗？信不信由你。K2有新的计划，我想你应该知道，再过半个月，世界青年运动会将在东海举行了。到时候，各国政商要人都将出席，因此，安全保卫工作将空前严密。据我所知，中国的公安、武警乃至军方都已经动员起来了。太空有卫星，空中有预警，海上有军舰。K2决定利用这次运动会的机会，对东海实施毁灭性打击，这样整个世界格局将大乱，他们会相互攻击，K2上100年的梦想就要实现了。真的要这样吗？你害怕了？没有，我没有害怕。你是K2最重要的人才，你是我最看重的人，我相信你。K2不需要眼泪，剩下的事情姚秘书会告诉你。没见过。你今天穿的不太一样。是吗？怎么不一样？没什么，只是想起一些事而已。想起你之前的女朋我友。跟你说过，我们不谈论这些。我看得出来，你有心事啊。我的心事一直很重。是你干的。我干的什么？负责后门接头的那些人，是你干的。我知道，你这么做肯定有你的理由。我想毁掉 K2，也许你也在做这件事，那你就是在帮我。你为什么想摧毁 K2？所以我恨透了黑猫，也恨透了 K2。我想摧毁他们，可是我没有能力。可是后来我知道你也想摧毁他们，所以我不会出卖你的，我是站在你这边的。我知道你不相信我，但是我真的没有出卖过你。黑猫问我都没有说，我一直说你很正常，没有看出什么破绽来。我想杀了黑猫。